早晨好啊！现在是几点？7点08，起得比较早。但是呢，这外边是什么？被雪，我们现在整个车被雪包住了。站一站，看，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的雪，整个这个外边全部被雪掩埋了。旁边还有一哥们在那儿搭帐篷。现在不知道路上会不会有很大的积雪。我们昨天来这儿的时候是一片草地嘛，现在是雪地啊。这边也是，路上全部都是积雪，我们不知道今天能不能走啊。看还是回来再继续睡一睡吧。卡兔子也醒过来了。哎呀，我们先这样开着，躺在这儿看一看。毕竟现在还早。我们现在车里边只有9度。哎呀，幸亏我昨天有所防备，把遥控器拿到这儿，我真的不想出去开柴暖。把空调打开，用电把车吹暖，我们再起床，要不然根本起不来啊！这冷的，这外边还有层雪。就先让它吹个1个小时，然后我们再出被子。我还没起呢。空调开了，现在几点？50分钟。但是呢，我突然发现外边的景色很漂亮，竟然有晨雾。这地方竟然有晨雾，这可能全是因为这个昨天下雪的原因啊。这晨雾在半山腰，还是挺漂亮的啊。但是我现在不敢开窗户，有点太冷了。今天太阳能板上肯定全是雪。我看我前边停那台车上面这么厚的雪，再躺会儿吧，还是冷，出不了被子呀。哎呀，8点半了，不行了，不能睡。这是我7点多起来看外边这个景色，看到现在。搭帐篷那哥们儿还没起，估计是太冷了，出不了被子，跟我一样。起床最好的办法就是等太阳出来。啊，我们是等空调。现在车里边已经有15度了，哎，太冷了，太冷了。柴暖打开，水泵打开，我们准备洗脸。起床，我先把拖鞋穿着吧，这车里边脚太冰了。上边还有一层雪，哎。打开这儿就知道我们外边有雪有多厚了，但是我不能开。现在车上的任何一个缝隙都会让我们损失热量。我们起来了，全部收拾好了之后呢，来一杯热茶先。然后空调已经关掉了，被柴暖风机所替代，因为柴暖风机它制冷效果太差，所以呢，我们还是用空调来制暖制冷去了。哇，外边完全变成白茫茫一片啊！看外边的车，看我们倒车镜，就变成这个样子。好，先洗脸吧。我们先把水泵柴油加热圈已经打开了，把脸洗干净。我先把外套穿上，等等啊！这出去不穿外套，直接冻在角落里了。我们现在车里边是14.4度，柴暖抵不过外边的寒冷。刚才15度呢，我没有开窗户，没有干任何事情，哎，没用。行，我们先把柴油加热这些东西关掉，准备出去遛个狗。等我先出去啊，你别激动。万强应该还没起呢，看外边的车冻成啥。哎呀！好了，来下来吧，我们把车里边赶紧关起来。走。啊，柴暖现在还在
还风呢。哇，看看我们的车变成啥了？这还早晨小开来点，地上都掉下来了。走，哎，我天，轮胎、轮毂上面都是积雪。后边感觉好像这个地方积的最多，这不是给我车徒增重量吗？可以打雪仗了。是不是拆断不行？行，可以。可以打。嗯。我不敢打了，我前2天在那儿一打，突冒黑烟了，我赶紧就发动一会儿一打就好了。冒黑烟是因为它燃烧不尽，就是高原地区。啊，是啊。嗯。我不敢动了，不敢动我就发动了会儿车，一打开排挡就。啊，对对对。它有时候油路有点堵塞，水箱它，因为你这个水箱是前后通着的。对对。所以就车前面只要暖了，后边的水循环开始了就好了。对就好。嗯。我们先等太阳出来稍微暖一暖吧，先把狗遛一遛。啊，这边早晨好漂亮。这牦牛也不怕冷啊，吹了一晚上也没啥事儿。哦，车这边都是结的冰。等会儿不能上，今天得擦脚，脚擦才能上。要不你这上去直接给我搬到驾驶座上，踩到乌黑。好了，上去吧。太阳能也不发电了。因为太阳能板已经完全被遮住了，等会儿不过一走就好了。哎，我们看，我们把无人机拿出来，这么漂亮的雪景，我们一定要从空中记录一下。最近一定要预热，预热。其实男宝宝也可以，但是我车上没有。先让它预热着。晨雾快消失了。好，我们这就去看一看。